就是台湾历史要考试，考了一个档，还很久，可能半年一年的时间，然后觉得那个就是之间的觉得浪费时间，那不如来台湾走走看看，又从来没来过台湾，那个时候经济因素啊，你来过台湾到大陆很麻烦，啊，你去过大陆来台湾也很麻烦，哦，那个时候来台湾就是很多标股啊。匪谍走在你身边啊，啊，劫局匪谍人人有责啊，啊，说那个钱，说那个钱啊，叫叫什么？这个钱叫台湾叫这个人民币叫什么币？人民币，人民币。所以我们不肯来台湾啊，那个读书的时候不来台湾，但是后来意见啊，要找事情做了，或是探访了，或是教会教会人物，我们就来看那个圣教室。本来我们先去过两个礼拜，要看看他，再看看那个教会接受。那就想想看，一会儿就在这边找他，然后有没有请一些在旁边帮忙驾驶大巴的，有没有必要？没有，拿到 license 要去教会，就帮忙一下。从第一天开始找到最后一天，礼拜五那天，两个礼拜哦，两礼拜五，礼拜啊。找到礼拜六、礼拜天有离开，后来从台北住新店，找到新店，越找，往北找，找到淡水，找到淡水的这个附近那个什么那个大水，什么淡江大水附近，要找羊，最后一次问了，然后看看能不能请，说是住。好啊，我们三个人的，他说好啊，经理。但是，你从新店来到这边，一趟就两个小时，那个时候没有捷运，公车没有能骑啊，所以去的我那些公车，很短的公车，来一个四个小时，你这么上班没法上班。他说好，我接下你到那个水地停水坪，在台北四号站的塔城街进去。我说我们杨明志介绍，哦，老公说好，我们三个留下来的。第二天不能留下来。那个时候他提醒我们做三个，做主。那个时候无缘无故的留在台湾，谢谢。三十，无缘无故的留在，怎么样回去？其实当中我也回去上过考试，从第一部分考过，第二部分考过，第三个部分就。不及格，第一次不及格，再重考要报第二次的重考，第三次。但是后来的这个考试开始考试，没有考虑没有关系，当理所当然的留下来了。感谢上，英姐我留下来，跟英姐跟这个陈教授，那个时候他是我们的部长，周振成就是什么教授，记得是周。留下过你，留下来，他是我们的部长。那个时候，我在菲律宾新竹，感谢真的在菲律宾新竹，在台湾，好像他在属于向上取物，开始做什么事情。当然我有起伏啊，因为感情关系呢，家里的关系呢，起伏很大。后来慢慢开始是。这个是一个片段，我认识我赵振成牧师，对他是片段，是一个好电影。我家在香港，我们家一个叫城市花园，一个大的小区，中间有个叫做中鼎48号中鼎，我们家住这边，这边有个叫白好茶嘛，香港人很喜欢饮茶嘛。我老爸一大早呢就会去那边，他身体不是很好，就很慢很慢，就到对面来，想一个人哦，风雨不足，所以过农历年啊，农历年我福气不足，大年初一不足去吃饭，在那边啊，他每天都去，到了后来那个地方，找不见，不是，那一个教会买去。你看一个教会能够买一个很大很大的茶壶，一楼啊、哦，一楼很值钱的，一楼啊、哦，
他看他产值多大，然后动力多少钱。当不是说他有钱，他们是心思。啊，那个另外一个故事，他们用心思来买。有没有听过那个叫北角顺单位？哦，北角顺单位买掉了。我家的就是在那边了。后来我父亲我上手术，连走都不能走，所以我父亲每天都对他亲口的话护着他，包括我哥是一个很好的哥哥嘛，我能够成为大医师，他是他爸爸最大的这个另外就是希望你是跟我分享。啊，农历年，今年的农，这个一个片段啊，那个教会给买掉那个塔楼啊，这个本庙的，其他等一下，最后把它定成。啊，今年农历年的时候，我会上岗。年初二或年初三我就要离开，我要上岗。年初二早上的时候，我跟我父母去一场，当另外的塔楼啊，另外塔楼已经没有了，要留一点点。然后我就突然间说：“德勤，他说，德勤，你晚上你等一下有空回家以后，帮爸爸找耶稣。”嗯，奇怪了哈、哦，母亲是个拜观音拜了几十年的人，感谢神，我信主的时候他完全没反对，他说：“你信，就要好好的信，不要相信了你的信。”他很开放，但是他拜观音，拜了他。改了他的观念是很难的，非常难的。讲到回家的话，他会跟我讲很多观念事情。但我反过来，我也跟他讲一些福音的事情。但我没有直接讲福音。对，有时候对父母讲，对家长很难开口的，讲不好的要冲突，就会冲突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偶尔会跟他开玩笑。后来我记得有一句话，我有时候跟他讲：“妈，你想不想以后我们？”以后一起到天堂，他没有讲话，他没有讲话，一起到天堂。我说、啊、如果不是同，不是到跟我一样相信耶稣的，我们可能有分开的，啊，不能一起相信。啊，当那个那些那个车那个车，几十年都是这样，啊，偶尔回去再讲一两句。我相信这种宗教方式，他们带给他们当，所以他那个晚上。因为他知道我父亲可能时间不多，要爸生病了，没办法照顾了，身体虚弱了。他知道我父亲的时间，他也主动跟我讲，他说我的父亲，我跟妈妈讲，就跟别人说，说好啊好。嗯。但是他妈，我中午约了朋友，同学吃饭，晚上约了我一整的同工，聊天讲事情，我可能要吃八点或九点才会晚上。知道吗？当我一整天的行程结束后，我在回家的路上，在捷运上是电话来，我不是电话来，简讯，我有简讯。他刚做五八急诊住院，那我回到家，我妈很低落，心情当不好嘛，对不对？很低落，那讲为什么？住院了，被发现急诊，没办法呼吸。然后我就马上写两篇东西给他，让我们背了那一篇什么《洗足心经》，写下来。另外一篇呢，主导文，我妈我母亲没有要接触，我就写着。对吧？第二天我就要回台湾了，在台湾没办法，早上，而且早上没时间。我是你们跟我说的吗？你有空的就说，有空的就讲了。好了，我回到台湾以后，那当一个晚上，我打电话关心我妈，因为我妈的心情不好。我妈在电话也主动讲，你们不能找一定的找一个故事，或是传到跟爸讲。那我也希望我也会讲。我爸住院，刚在场，病床的旁边，对，我也不在，我也会叫我哥哥来叫我的哥哥，他的哥哥，我的哥哥妹妹，一起在听，全部一起听。
妈的主动讲，我说好，我试试看。好了，我马上传一下简讯。那个时候有一个牧师叫教民间牧师，我不知道你们听过，在顺城的一个老师，教民间牧师是我的同学，然后他同学现在当牧师，大为牧师。传给他，他说他回我说，他说第二天礼拜礼拜是初四，初四礼拜十一天，他就要回到台湾的时间。那不如你找谁？其实我一定有盯上，我想本来要找那个传单，但是他现在不能等，我不能等他，我得试试看。那个他是发简讯，他马上回我，好，你爸在哪里？啊，几点可以方便？说他第二天晚上七点钟属于一月一日，跟我父母到高雄那边传会。现在我母亲那个生病的时候，我父亲生病的时候不能讲话，或是没有什么一般多年前的事。我母亲呢，除了她自己读以外，她也会拿着我写的那些辅导文圣经，在我爸爸的床边啊，一直读给他听，有个洗脑，一直洗脑。他也用那两天来祷告，我母亲用那两天来当牛顿的祷告，因为他没有接触过什么东西嘛，对不对？不晓得什么叫祷告，就一直来算是祷告。后来父亲精神好，妈妈感谢神妈妈。后来我父亲自己拿来看，自己拿不是我母亲，当初我母亲把病看，我父亲现在自己，但是既然他不能去讲话，他生大病，一个坏，啊，我现在记得他，那后来现在父亲他记，感谢神，几个月后他是你妈妈，自己。讲回来哈，那个传道去传福音的时候，就传完以后，他私信给我，叫那个，他说，放松。